following fishing. We're going fishing. 前面是有捞鱼的啊。呀，啊，是捞出来嘛？你搬没有过吗？我这看到鱼在左右，外头饭了，在会脱了。哇，有鱼。啊。哼哼哼。哇塞！放一点点醋就是酸甜，酸甜。那就放一点吧。来看你。This is like grass jelly, but I don't know, jelly. Very refreshing. 这个怎么卖啊5块一斤。5块一斤啊？这个皮很薄，是走出来的。我要2个，大概多少钱？要5斤的嘛，2个怎么称的？好称。哦，1斤这是5块钱，对吗？这不是称吗？那个吧。戴头上啊？会好看吗？好看。一男的戴这个。男女的戴的，这个不分男女的，可以的。回家了嘛？我头太大了，戴不进去吧？戴得进，就是这样戴就行啦。对。啊。拿好东西吧啊。跟那个平头螺走啊，这个师傅叫平头螺。平头螺。对。你替他放屁。哦，你放屁了？啊，他放屁了。他放屁了，他没放屁了。啊？Let's go. Hey, Corky.